色的小豆豆，最后加上灿烂的微笑。哟呼，拉仔，我们出发喽！探险路上荆棘密布又坏蛋，倒霉事就在身旁。是否感到心中神奇小忧伤？千万不要彷徨，一起来吧，微笑的迎着困难，小小的光。听说最近服装店在打折呢。啊，那我们快去吧。哟呼，我太帅了。这小鬼玩什么呢？来笑一笑。我是聪明勇敢正义的乐乐侠。为什么都不理我？难道我不像乐乐侠吗？王乐乐，你早啊！哦，我明白了，乐乐侠应该挑战强敌才对。亚丽，嗯，决一胜负吧！打打，看招！你和乐乐侠有着从月亮到火星的差距呢。回去练练再来吧。暴力女，暴力女，对，她就是暴力女。乐乐爽爽，来乐乐，你怎么去招惹雅丽啊？就是就是，我们最怕她了。我可是在学乐乐侠挑战强敌啊。乐乐，你找错对象了吗？是啊，我觉得红珠和你势均力敌。你每次遇到危险就不见，还经常光着屁股回来，这实力不应该挑战雅丽的。要不我们当你的对手 吧。乐乐，你别走啊。哼，什么红珠和我势均力敌，多多少少大笨蛋，雅丽也是，玩个游戏还那么认真。哎呦，等死我了。这个是什么呀？悄悄树洞，当你不高兴又想些什么的时候，请对着树洞倾诉吧，本树洞绝对保密。绝对保密。我想做乐乐侠一样的超人，上天入地，行侠仗义，所有人都不是我的对手。哇，真的是绝对保密。雅丽就爱打人，那么暴力，以后谁会喜欢她呀？多多少少傻乎乎的，哪有说我的弱点来安慰我的，气死我了。还有不懂我心里梦想的人，全部都是大笨蛋。这可真是个宝贝啊。我还有好多话要说呢。昨天做作业，菩提大伯说我老犯错，其实是他自己没看清楚。天天在红姐姐给拉姆绑上了蝴蝶结，我觉得那样挺傻的。辣仔，你也来。想不到辣仔你也有这么多话说呢。我们来向你道歉。我不该对你动手的。没关系了，我都忘了。那不行，我们做错了事情一定要道歉。能不能下次？不行。求求你们了，下
样子吧。我的计划很成功嘛！我是库拉，好倒霉啊！我绝对保密吧。这个感觉，要是乐乐侠在就好了。刚刚跑得快，不然就被库拉抓到了。雅丽逃得更快。对的对的，他是胆小鬼。雅丽背后说我坏话，开车！哇哦，我的悄悄话树洞真是太完美了，怀疑争吵误解。就让整个庄园鸡犬不宁吧。正义、勇敢、聪明的乐乐侠登场。库拉，你有麻烦了。嘿，臭小鬼，是你有麻烦才对。你上次帮我收衣服，结果把庄园里晾的衣服都收起来了，真是给我添麻烦。对啊，上次你照顾我的拉姆们也是一团糟。虽然出了意外，但我还是帮了你们呀。那你怎么解释把农场和牧场打烂的事情呢？那是库拉干的，不能怨我。那你怎么让库拉破坏的呢？对，你怎么能让库拉破坏的？笨超人，赔我水果。还有我的农场。乐乐侠，这次看你怎么收场。超人，超级无敌吸尘器，是时候了，骰子，你懂的。尝尝真正的抱怨之力吧。怀疑、争吵、误解，乐乐侠你可阻止不了哦。你都这样了还想做什么？还有最后的话不得不说。哦，最后的话那我就听听。那就是库拉，你的没钱没钱我吃不着了。臭小鬼，凭这招你以为就能打败我？再来啊，再来啊。这可是你自己说的，有怨气的人都来对他发泄吧。他自己说不怕，库拉，你这个人！
抱怨的时候还真可怕。我们说你坏话，对不起。我才没那么小气呢。对不起，乐乐侠，刚才冤枉你了。哼，道歉可不够。那你要怎么才可以原谅我们呢？这个嘛，你们陪我一起跳舞玩。好。啦啦啦啦啦啦啦。